今天呢，就是我一个夏天饮料噗噗乱选，体重还能常年保持80斤的秘密，就是我的瘦子冰箱。这是我今年整理出来的好喝不长肉掉秤的快乐水，全部都是大容量的安筋臀不心疼。先来推荐这2个茶，真的特别好炫。我常年不爱喝水的男朋友喝了这个都变成水牛。他们就是这种夏天炫起来特别爽，但是一点压力都没有，都是零卡、零脂、零糖的饮料。这个麒麟生产的绿茶味道比其他的绿茶做的好太多了。它里面的配料表就只有水、绿茶还有维生素 C， 就是那种入口回甘的感觉，没有涩嘴。我以前吃烧烤火锅就吃完只想炫一瓶可乐，现在我满脑子都是想喝这个生茶，而且特别适合我这种不是特别爱炫茶的姐妹。喝完它我就能去噗噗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觉得这个茶对我来讲真的特别爽。然后是这个伊藤园的这个茉莉花茶，它这个也真的是好喝到我心坎里去了，减脂姐妹的必备。入口就有一点点那种淡淡的茉莉花香，它就是这么一大瓶2升才10几块钱，真的喝到爽。它喝起来就是那种很清爽的，没有什么甜味，减脂期的宝藏饮料。而且你看一下我对他们2个的喜欢程度，就是已经喝见底了。2个都是这种2升的，都只要10几块钱。然后是推荐2个巨好喝的浓缩汁，这个算是我喝到现在真的算是天花板的一个浓缩汁了。我买的是一个百香果一个柠檬的，然后它的口味特别多，你们就选择自己喜欢就好了。我觉得几乎是不踩雷的。我一般就是拿它去兑这种苏打水去喝，我买的是这个泰象的1比9的比例喝，真的巨爽。这个就是完全推荐给一些不爱喝水的姐妹，它就是快乐小甜水。它这个百香果浓缩汁你兑一点苏打水，就是我们夏天在外面喝的百香果苏打，味道是一模一样的，甚至比外面还好喝。而且它这个百香果你夏天想要美白的姐妹，晚上给泡上一杯，真的是清爽解口又能美白。这不就是纯快乐美丽水吗？就是喝就能变白变美。这个柠檬苏打就强烈推荐给一些夏天胃口不太好的姐妹，她喝了这个真的超级开胃，它这个酸甜综合的特别好。它这个一点点浓缩汁打底加矿泉水再加蜂蜜，就是你在某冰城喝的一个柠檬水。浓缩汁打底加一点点乌龙茶，再加点冰块，就是外面喝的冰摇柠檬茶。然后我是比较喜欢拿它去兑一个这个苏打水去喝，就是特别酸甜开胃的一个柠檬苏打。夏天喝特别清爽解暑，就喝起来特别爽。这个喝法就特别适合给一些夏天喜欢喝一些带一点甜味、带点气的姐妹，这样子喝起来就是好喝不胖。而且它这个浓缩汁特别浓，就是一点点打底就完全可以了。这个牌子每个口味我觉得几乎都不会踩雷。那个玫瑰荔枝味也特别好喝，就是如果你买回来你加一点荔枝，就跟外面喝的是一模一样的。这一瓶达川的鱼干汁，我专门就是拿它去噗噗的，它通常会真的。我第一次喝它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它不是很好入口，但是它喝上嘴之后，就不一会儿它的甜味就来了，就回甘回得很快，就是很奇妙。拿它1比1的去兑茉莉花茶，这样子喝起来的口感就会好很多。它的口感就是入口有点涩，有点怪怪的，但是它真的是过了几秒，那个甜味马上就来了。便秘的姐妹就可以拿这个方法去试一下，但是我肠胃不好的姐妹就不要去试了。我内心想法就是我坚信川西就等于能瘦，这个玩意儿就推荐给那一些肠胃还不错，但是噗噗不太顺畅的姐妹。就是这个，它的排便功能不得不说就真的很强大。我第一次喝它的时候，我真的就是拉了一个中午。就是这个打工人必备的冰美式，它跟外边喝的真的是一模一样。它的味道就是很香醇，没有什么酸味，没有那种烟熏的口感。我一个之前不爱喝咖啡因的人，我喝这个都能接受得了。最主要的是它特别能消肿，你早起来一杯，它既能消肿，然后你这一天下来都不会太想吃东西，就能抑制我们的食欲，让我们少吃一点，就自然而然你的身体就能瘦下来。像这种配料表里面只有咖啡和水的这种纯黑咖啡，真的很能抑制食欲。这个去加个冰块，就是外面卖几十块一杯的冰美式。你拿这个去兑点纯牛奶，就是妥妥的拿铁。喜欢喝生椰拿铁的姐妹，就拿它去兑那个生打椰奶，真的就是和外面某星卖的是一模一样的。而且它一大瓶放冰箱，真的能喝好几天。最后就是这个保加利亚的这个玫瑰水，它就是很清甜的玫瑰的味道。它这个是含微糖的，就推荐给那些喜欢喝小甜水的姐妹。这个就是我不建议你们直接去喝它，我建议你们去兑水喝，或者椰子水或者牛奶都可以。它这个直接喝的话就会有点点甜，它就是很纯正的玫瑰纯露的味道。喜欢玫瑰味的姐妹就可以去试一下这个。本颜狗就是冲着它的包装去入的，它的外包装真的太好看了。我觉得它这个就是家中常备的，像你家里面来人了聚会吃火锅烧烤，它就是特别解腻的那种。而且拿它出来放桌上颜值又特别高，然后这么一大桶大家一起炫是完全够的。好了，我们今天跟你们分享到这种，下期见，拜拜。